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0年12月15日。刚才呢，收看了由新唐人播放的支持总统川普。这个国会山有一个挑战选举团认证这样的一个会议有一些川普的这个支持者，大部分应该是议员吧，搞了一个新闻发布会这个我看只有现场不多的媒体参加主要是新唐人和大纪元可见在美国现在的确是没有了言论自由了。主流媒体，你像这 CNN 等这些大牌媒体，这个都一面倒的倾向于这个拜登了。川普的声音要发出来，只有靠推特还有一些这个小媒体、自媒体等等。像福克斯新闻可以有的时候还报一报这个川普的一些活动的确是没有这个舆论界的支持，你要想传播真相，这个激发老百姓这个支持自己这个的确是比较艰难的。那么从这个民调这个角度来看本人看到今天万维网发了一篇文章，其中讲到什么呢？说惊人的民调多数美国人认为大选存在着欺诈我觉得这篇文章是这个邓尼斯编译报道。他讲到呢，近期有个民调显示出惊人的结果，认为在本次美国大选中存在着严重选票欺诈的美国民众超过了不认为存在欺诈的，也就大多数人还是相信有欺诈。那么认为在本次美国大选中存在着严重选票欺诈的美国选民呢，这个到底占多少呢？应该讲占这个 52%， 而且他们希望什么？希望总统能够为改变华盛顿而战。那等于说支持他采取行动这种行动是不是指这个戒严呢？不好判断我认为至少可以依据2018年的这个有关规定出台的这个法规进行一些弥补的措施。他说呢，尽管10月3号的大选投票日已经过去了1个月了，那么当问到呢，你是否相信11月川普和拜登之间的总统大选是否存在着选举和选民欺诈？这个时候呢，高达 46% 的选民回答说是，只有 45% 的选民回答说不是，有 9% 的人呢则没明确回答。显然有些人也不关心，就像在中国有些人关心政治，有的不关心，管他谁上谁下的，反正我们老百姓吃饭就无所谓那么多数选民不相信在总统选举中没有发生选民欺诈，我觉得这个是个非常好的事儿。如果说进行一些大的动作，你比如说戒严，或者是这个采取一些措施这个查扣这个导秘密机器等等应该讲还是老百姓支持另外从前2次这个在华盛顿发生的这个挺川大游行也看出民意了。因此呢，今天另一篇文章我觉得非常重要，也就伍德现在坚定的支持川普。10月15号，知名律师伍德指出川普政府采取雷霆行动的可能性。他怎么说呢？他说是100%确定川普将采取行动，称川普有一个计划。这个消息挺鼓舞人心的。但是我昨天看郭文贵先生的一个视频节目，他认为川普不能戒严，不能提出戒严，他也讲了一些道理那么这篇文章是由希望之声撰写的发表的他讲到说是林伍德呢转发了一篇文章，题目是在关键时刻川普总统应当采取行动，也就是说他是一个谋士主动站出来给了川普出点子。川普现在给我感觉似乎是犹豫不决
这篇文章写道，如果2020选举能够通过不诚实的手段来赢得，那么人们可以期待下次选举中会出现同样的事情。美国人民将实际上失去其投票权。川普的使命是弥补这些缺口。他在发的这个推特当中啊，这个李伍德讲的，也是找不到大牌媒体啊，幸亏有推特，但是有的时候推特也给你查封了，或者给你贴个标签李伍德说，我100%同意这篇文章的说法，这次选举是自由与共产主义、善与恶之间的高潮，战斗的高潮。我也100%的肯定川普会采取行动。川普是个天才，他有一个计划。这次选举的确是美国的民主价值观和中共的专制集权统治这样海外延伸搞的这套东西的一个大决战。如果守不住的话就麻烦了。这个你看，这个为什么这样讲？你看这个拜登，这个昨天这个14号的下午，他发了一个进行了一次这个演讲啊，虽然仅仅有7000人参加，他讲的也是自我感觉良好，而且讲的过程当中呢，还咳嗽好几声啊，还说自己是有小感冒，哪是小感冒啊？他这个身体根本不行啊！你看前几天和狗玩的话，还摔了一跤，现在又感冒了，而且这个他自己吹嘘，他说他29岁就参选这个参议员了。那你算算，从29岁就开始逐步的，在那个年代，就是中国和这个美国就发展友好关系，可能中共就那时候就开始布局了，逐步的开始拉拢渗透，包括对这个拜登家族那是后来的事儿。这个儿子亨特·拜登进行感情投资，你想这个多厉害。那么这个伍德他讲到，他12月2号川普公开表示，他发布了自任职以来最重要的讲话。在讲话当中，川普宣布他将势必捍卫美国宪法，坚决在美国4月的舞弊行径。这一说法为外界认为是暗示雷霆行动的决心这篇文章写道，与此同时，川普近期高密度对国防部的人员进行置换，这些举动明显并不平常。那可能是不是准备利用这些人这个指挥军队介入但是军队能不能介入，我不太懂美国的这个法律今天上午我做了个节目，曾经这个简单提要的介绍另一篇文章，那篇文章不就提出吗？可以援引这个有关法规多少条可以做到什么程度，利用那些条款尽量把它做满呗。这个我认为应该奋力一搏一把。那么我们知道前白宫国家安全顾问弗林近期在接受福克斯采访的时候说过，川普总统已经掌握外国政府干预美国大选的确凿证据了。他预计美国情报总监将在本周五，也就12月18号公布一份全面的报告，报告中将涵盖外国势力干预大选的问题。这是一个依据的问题，也就是说等着报告公布出来之后，看看到底是个什么分量，你必须得有事实证据今天我也看了今天看刚才参加这个，也就是观看这个新唐人这个播出的这个在这个国会山举办的活动的视频那里面讲到了这个亚利桑那州选举人团一些人共和党人被阻挡在议会大厦外边，还放了个简短的视频。还有讲到这个岛米尼机器这个出错率 68%， 那就等于这个就是一个让中共用高科技手段已经操控了的一个选举机器，那不等于政变一样吗？对不对？中共想安排谁就安排谁。那么所以说再加上等再公布了这个总监的关于干预大选的这个具体的报告，说不定川普能够接着就开始颁布法令了，开始大的动作了。但是当兵能执行吗？
这些都是一个问题。说林伍德在早些时候表示，川普阵营的消息并未得到大多数主流媒体的报道，公开报道，那是因为他们沦为共产主义喉舌，已经绝对不能说真话。的确是这样。今天刚才我讲到这个记者招待会，也提到这个问题了。而且这些议员发言人已经讲了，说是主流媒体为什么不给川普讲话，那就是因为这个民主党拜登这个为首的这个民主党这些人，这个把这些科技巨头一些包括一些媒体已经这个用广告费的方式可能买通了，所以说他们不愿得罪这个拜登啊。你像拜登29岁就参选参议员，那是官场老油子了，干了40年的就公务员了，在方方面面都有自己的铁哥们所以说搞的是这次是一系列的行动你看这边这个选举人团刚投完票，这个还有7个州是这个另有意向，但是他不报道，他马上就报道拜登确定为这个总统，下届总统46届总统等等等等你可以看出这个力量非常的强大呀。但是本人认为今天这个林伍德这篇文章我认为非常重要。那么希望之声这篇文章写的也不错虽然很简短很简洁他就告诉我们要有信心，说不定下一步川普真要搞一个大的计划大的行动那么今天的海外奇谈节目就到此结束，非常感谢广大网友的收看，谢谢，再见。